这是一个需要勤奋才有机会前行的舞台，我争取每天练习八小时。八小时？就八小时？我本来打算写四个小时，而且四个小时我还觉得有点多。八小时不睡觉的吗？我觉得四小时应该可以吧。觉得应该还是要勤奋一点，六小时。我后来觉得好像四个小时短了点儿，不好意思，就再补了两个小时。男人都是这样，什么都可以比啊。正常来讲就是，哇，你这个手很粗哦，你看我更粗，哇，你很壮，你看我更壮，哇，你跑得很快，跑得更快，基因里面就会爱斗。